people born in year the rabbit, they are in some kind of conflict. 在风水来说，叫做太岁，就是犯了太岁。咁做太歲嘅朋友咧，就唔適宜講。那马的朋友相對這個兔呢，也是犯太歲，所以今年呢，好幾個生肖都犯太歲。那馬這個太歲呢，就破太歲，破掉的破，破壞的破。破太歲來說呢，就是看他做什麼工作了。比如他做爆破的工作，做裝修的工作，做那個拆房子的工作，其實還是蠻不錯的。否則呢，要小心注意，小心以外，比如開車要小心啊，工作也不能太急，要小心。那感情方面來說呢，也是犯破，就多聽少講話，小爭議，不要一開口就吵架，這個千萬要注意。還有呢，這小毛病小意外會比較多一點，所以可以在年初的時候呢，去捐血的話，去檢查身體驗身抽血，把有可能的意外減到最低就好了。恭喜發財！